节可以开始了哦。谢谢，感恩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顶任组长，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那我们现在就可以开始了哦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彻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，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成事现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哎，没有换过来哎。有吗？等一下，后学怎么没有看到？有，已经翻过来了。哎，翻过来了。哎，我的电脑看不到，等一下我看一下跑到哪里去了。嗯，没有看到。那后学那个用本子。好，感谢慈悲。好，有这样，福府祥荣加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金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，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冲射在其中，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柱馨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，恶目守玄真人佛性，敬天礼神善心福音，手提合同止害怀抱，金钟贯日一片丹心，焚香祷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，先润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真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，辟除异端分别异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，玩物丧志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客欺哄愚蒙，比见弱小事权入善，以富压贫地定智昏，半者反省素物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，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生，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肆虚名佛家一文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克己俊言难处下手，文恶装聋文道明聪，纯阳醒茶心存未尽，除恶勿尽斩草除根，气出浮躁气盛声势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至诚无习暗示无欺，恶六慎独时刻战兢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把笑白水一身洁清，民不伤察直不尽诈，大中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尽以修身，鱼汤醉己节奏醉人，无信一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地灵凡界飞鸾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物淡改不有恶心，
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，则民得风，曾子三省，客足悌己，黄乡整清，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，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，采衣于亲，家有父老，不立为强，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被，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，言事家训，道戒子孙，留德后辈，家言义行，婆媳妯娌，妇德有嗣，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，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，是非及心，夫和夫顺，如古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，取有弊端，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，相视贵中，损有无情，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，直量多闻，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，愿立道宏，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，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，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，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，晏子春秋，齐心明鉴，屈原胆臣，不污德品，枕戈待旦，精进不懈，范言直谏，唐有魏征，今时古月，今月古人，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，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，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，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，纤尘不玷，烈火纯金，天地平谁，千古常在，星斗为尔，万世长存，喜有孔圣，周游列国，推道迅熟，天下启蒙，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，十六字诀，守乎一尘，孟子性善，四端之发，心别义利，一生大功，其为器也，配义与道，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，书五混胡，历十九载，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，饮血吞瞻，不灭忠心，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，忠臣一守，宁臣力取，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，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，乐舞木匠，精忠报国，十二金牌，何惧生死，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，满江红忠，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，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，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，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，陆主精功，合同印证，奈何已逝，独忠一心，工长仔细，八卦如晦，大开普渡，芸芸众生，大考大宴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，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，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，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仁，
大劫不余，余亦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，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。念发言行，是切或戳，砥砺琢磨，四读八邪，荡然无存，穷不失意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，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敬纯诚，必有感应。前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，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金传千秋，元者积卧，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忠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清哉勿呼，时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隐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锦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僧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
吾皇敕令祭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入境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茶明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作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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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恩各位前贤，那后学今天导读到此，谢谢大家，晚安。谢谢季贤姐导读，感谢，也谢谢晚安远传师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哦，晚安。感谢前贤慈悲，好优秀，好优秀。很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再见喽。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哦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聆听敬前贤晚安。